啊，咱以前哦，政治上嘛是吼，迄个以前选举的时无，咱台语是世界上哦变调通济啦，吼变调通厉害。伊袂晓讲，其实伊是要讲咱拢是台湾人，啊，不过伊袂晓变调，伊这拢就读做本调，咱拢是台湾人。哦，这个代志大条咧，咱嘛是台湾人，咱嘛是台湾人啊，吼！啊，这过去的迄个政治上伫选举的时候，差不多20几年前发生的啦，吼。啊，过来读数目字，嘛真笑话，吼。一般咱台语若要读数目字，爱读文读音，台语的文读音，吼。啊，你若有当时啊，读这个白音的时，嘛会引起足侪笑话无？譬如讲2266、2266，我读过咱2266，你若用文读音2266，啊，就无代志啊无，吼。啊，24469，哦，这个很好啊。啊，不要读我24469，你是469，哦，安尼这就无，吼，会真大误会无，吼，啊，你2438，我是88，哦，你是38，好，你2438，啊，我是88，好，这拢好无？5731438，这我7一个是38，57114438。哦，啊，其实你啊，这个啦用台语来读，拢无问题啊。57114438，下骹这吼，因为咱今仔日是线顶，啊，若现场的，我就互大家来用。哦，啊，这是583，583，573是523。啊，这是523写583的，吼，迄个拉姆雷达啦，啊，拉姆雷达嘛好啦，吼，拉姆雷达听有无？哈，日本话发音，吼，584，5471913145207708800，这拢无问题无？啊，你来用迄个台语的，一般咧读一两三读啊，伊讲啥？583、584，啊来用迄个用国语读，吼，5471913145207798800，这吼这足侪人袂晓翻译，吼啊，毋过互人小朋友咯，国下小朋友拢会晓翻译哦。这是迄个通关密码吼，523写583，讲584，啊，584，我就抓，啊，我生情已久，一生一世，我爱你，亲亲你，抱抱你，哦，啊，这是笑话啦，吼，啊，这是讲你若用台语的文读音来读哦，你就拢无这笑话啦，吼，哦，台语读583、5471913145207708800，啊，下骹上名的就是573-523，吼，啊，这是若用台语读这个数字，就拢无问题啦，吼，啊，无你爱同我对。